女人被浑身涂满食用油，男人的手在她身上反复游走，流浪汉在一旁贪婪地盯着女人。他们把女人强行从洞口塞进去，但因女人身材太丰满，刚下到一半便被卡住。女人面露痛苦，仿佛身体快要挤爆，洞口还是太小，她的腿被磨破，鲜血顺着大腿滴落。女人只是因为手机没电，来酒吧充个电，结果和这群男的混在一起。他们要去下水管道捡疫苗，但男人们都下不去，只能利用她。就在几个小时前，这个酒吧发生了几场离奇的命案。砰！走出酒吧的男人应声倒下，街上人群纷纷逃窜，繁华热闹的街道瞬间清空，生怕下一个目标就是自己。酒吧里的人贴在玻璃上吃瓜，眼看着男人抽出了几下，大家都却不敢上前，只有这个环卫工不顾阻拦前去查看。可下一秒，砰！环卫工也领了盒饭，大家瞬间恐惧加倍，四处躲藏。目前来看，只有酒吧里最安全。店员想要报警，却发现没有信号。这时美女娜娜提议，看电视是否有新闻报道，可翻来覆去，不是恐怖电影就是综艺，就好像什么也没发生一样。正当大家讨论的时候，胖婶像是发现了什么，地上的两具尸体不翼而飞，更可怕的是就连血迹也没留下。大家众说纷纭，分析着可能出现的情况，有人说恐怖袭击，有人觉得恐怖分子拿着炸弹藏在几人之中，大家开始相互猜忌。大胡子边听边移动，悄悄地将自己的包挪了挪，可这一幕恰好领带男看到，两个大汉把大胡子制服住，他只得解释包里是自己的私人物品。老板娘一顿翻腾，却只找到衣服和一个移动硬盘。众人又把目光投向领带男的公文包上，老板娘想再次检查，在紧张的对峙中，胡渣男掏出了枪，公文包却被流浪汉趁机抢过去。流浪汉疯笑着唱起了不知名歌剧，手在开锁处来回游走，大家满脸紧张，哗，顿时洒落的一地女士内裤。领带男尴尬极了，真是大型社死现场。还没等缓过神，洗手间传来诡异的砸门声。胡渣男见门被反锁，用枪啾啾两下就打开了门。只见一个胖子趴在马桶上，耳朵在不断流血，身边还有个注射针管。正当大家想怎么将胖子抬出去，酒吧外来了一辆武装卡车，大家都以为是来救他们的。众人在店内大声呼救，没想到这些人就跟看不见一样，只是不断地往地上放轮胎，并将火点了起来。这火处立马冒出滚滚浓烟，八脸懵逼的他们此时看到了电视播报的竟是火灾，明明是枪击报道却是火灾，这不明摆着与事实不符吗？正在他们疑惑不解咒骂媒体的时候，胖子从洗手间颤颤巍巍地走了出来。他们回过头，胖子已经双眼白秃，身上溃烂，径直向后倒了下去，并说着从手机看到他是一名军官。由于不知道胖子在非洲是否真的感染了不知名病毒，政府一路追踪到此，并遵循宁可错杀一百不愿放过一个的真理，怪不得要把他们隔离在酒吧。这下完了，大家都要成为那错杀之中的一个了。胡渣男想打电话求救，可老板娘迅速阻拦，他觉得碰了胖子的人都已经感染了。娜娜觉得离了大谱，并不认同老板娘的观点，但此时没接触过的人已经抱成了一团，让他们带着胖子的尸体进入地下室隔离。众人理论一番，不愿意下去，他们用手枪威胁，谁也不想挨枪子儿，只能乖乖下去。可流浪汉不怕，嘴里又念着不知名语言。流浪汉是出了名的酒鬼，老板娘为了赶他下去，只得拿出名贵的酒。流浪汉眼睛一亮，搓着手哈哈的向前，接过酒满意的下去了。现在碰过尸体的人都下去了，但是这样真的就能将病毒隔离开了吗？这群人和一具有传染病尸体封闭一室，所有人的情绪都不断被放大，生怕自己活不过今晚。他们吐槽着希望能缓解此时的紧张。胖婶呼吸困难，第一个心里崩溃，他大喊大闹，疯狂乱砸地下室的门，不小心推到旁边架子，架子倒下，饮料流出，但众人发现地上没有积水，原来这里有个直通下水道的洞口。流浪汉像是想到了什么，他觉得可以从这里逃生。众人觉得这洞口又脏又小，不愿尝试，流浪汉才不管那么多，二话不说开始脱衣服，往身上猛倒食用油当作润滑剂，让身体更容易滑下去。店员在一旁见状也来帮忙，可惜洞口太小了，再多润滑剂也无济于事。大胡子急坏了，对着流浪汉又推又踹，几番努力下把看似精瘦的流浪汉给卡结实了，上不来也下不去，可给流浪汉难受坏了。正当众人一筹莫展，上面传来几声枪响，还传来了脚步声，店员由此判断应该是政府派人过来灭口，防止病毒传播出去。大胡子吓得赶紧把灯灭了，生怕他们顺着灯光找到地下室，可他们又放了一把火毁尸灭迹，熊熊烈火腾起的浓烟透过缝隙不断地渗入地下室。虽然大胡子等人躲过了枪杀，可地下室氧气本就稀薄，照这样下去要不了多久他们都将会命丧于此。众人将目光投向了流浪汉堵住的洞口，决定合力将流浪汉拉上来。娜娜也被叫来帮忙，前方高能，吓得娜娜直接弹了出去，这歌谁不害怕呀。这时胖婶也不知道哪根筋搭错了，竟想用手推开门，可想而知，滋啦，双手一下被烫成烤猪蹄。娜娜用油给胖婶处理伤口，
再用卫生纸包扎。众人听上面安静了，打算去一探究竟。大胡子首当其冲，他慢慢打开一条缝，发现有人正在店外贴封条。大胡子瞥见胡渣男的遗落的手枪，悄咪咪别在裤后，该说不说，这小伙儿眼神挺好。众人都从地下室出来，看着眼前几乎被烧光了的废墟，不禁唏嘘。突然一阵沉闷的声音传来，原来是胖子的手机。众人通过手机短信得知，还有多余的四支疫苗在胖子身上。事情原委弄清楚了，当前最要紧的事就是找到疫苗。店员立马奔向地下室，在胖子身上一阵翻腾，可什么也没找到。等大家转到洗手间，流浪汉提前一步拿到了，可是疫苗只有四支，五人怎么分呢？大家还在想万全之策，流浪汉才不管那么多，他直接给自己注射了一支。大胡子气急了，对着流浪汉就是一顿输出。可常年997的大胡子哪里是流浪汉的对手，不仅被流浪汉占了上风，还把枪夺了过去。胖婶见疫苗滚落到地下室，便转身下去捡，但因为手被包裹成猪蹄，根本拿不稳，一个不留神，疫苗好巧不巧掉进下水道口。一场因疫苗而产生的大战一触即发，女人光溜溜地走在大街上，大长腿好身材暴露无遗，和周围的人格格不入。这也不是维密现场啊，众人纷纷向她投来了异样的目光，她像是经历了什么人间炼狱一般。原来就在几个小时前，她在酒吧莫名感染病毒，因为病毒疫苗掉进下水道口，因为洞口实在狭小，众人只得派长期身材管理者娜娜上阵。娜娜将全身涂满食用油，忍着剧痛，众人也在上面为之努力。好在食用油涂得够多，成功把娜娜推了下去。大胡子让拿到疫苗的娜娜绑在电线拿上去，可经历过流浪汉一事的娜娜早已对众人失去了信任，没办法，众人只能就地取材，尽力将洞口扩大。娜娜也不闲着，她环顾四周，朝着有光亮的地方走去，将疫苗藏了起来。她小心翼翼向上爬去，发现酒吧已被重重包围，四人也相继跳了下来。大胡子和流浪汉突然扭打起来，几声枪响，水面逐渐平静，只有大胡子上来了，他杀了流浪汉。大胡子已经丧失了理智，剩下三人害怕极了，娜娜带头，四人开始了找疫苗之旅。胖婶边走边撒下硬币，黑暗中胖婶开始了他的小动作，想制造意外将店员淹死，这样正好按人头分得疫苗。胖婶见计划败露，店员气急败坏，对着胖婶就是一顿输出。胖婶在店员的输出下回想起在自己落魄的人生，丧失了生存的意念，最终选择自杀。三人顺着光亮继续寻找，很快就到了疫苗的藏身地。正当三人准备注射疫苗，阴暗的地下室传来硬币的声音，这说明还有第四个人的存在。他们顺着硬币往回走，发现胖婶的眼睛上被放了硬币，这是向上帝寻求救赎的方式。原来流浪汉没有死，他掰断一截钢筋，从背后袭击了店员，店员不堪一击，立马领了盒饭。流浪汉是回来复仇的，他知道刚才是大胡子对他下黑手，他恶狠狠地瞪着大胡子。大胡子和娜娜开始疯狂逃亡，娜娜二人找到了向外的台阶，开始奋力向上爬。流浪汉拿着钢筋不断和大胡子交手，不出意外的话就一定要出意外了。娜娜不慎踩断了一截台阶，嘴里的疫苗也因慌乱掉了下去。流浪汉追上，死命拽住大胡子，在最后千钧一发之际，大胡子将自己的疫苗交给了娜娜，两人重重地摔了下去，双双领了盒饭。娜娜强忍悲痛，顾不得那么多，赶紧给自己来上一针，然后她用尽力气打开井盖，狼狈地爬了上来。酒吧十一人，最终只有娜娜一人逃了出来。她衣衫褴褛，双眼无神地走在马路上，路上尽是冷漠之人，只有一个好心的女人给她披上了外衣。谁也不知道她刚才经历了什么，或许她在感慨，或许她在庆幸，或许他在后怕。正如影片所说，恐惧会改变一个人，恐惧会揭露我们的本性。永远不要低估人性之恶，因为那远比你想的更加深不可测。